下面我们来接着跟大家来学习这个止咳平喘药里边，大家可能都很熟悉的有这么一个药，叫啥药呢？叫枇杷叶。我们来看一下枇杷叶。枇杷叶呢，这个做药的时候呢，有一个讲究啊。我们在前面讲炮制方法的时候，可能呢没有提到，在这里来具体的讲到这个药再来说。枇杷叶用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刷掉，要刷去叶背的这个绒毛，因为枇杷叶的叶子的背面啊有这个小毛毛，如果不刷掉以后呢，那么它这个小毛毛呢就会引起这个咳嗽，因为它漂浮在水面上。所以我们在用药的时候呢，绝大多数呢就是要用秘制，选用秘制的方法。所以说，像我们前面讲的紫菀呀、冬花呀、你像百部呀等等，这些都是要秘制。所以说，用枇杷叶一样的，也是要秘制枇杷叶。下面我们看一下这个药图。这个图呢，你看这次用的它的叶子的，这专门拍了一个叶子的背面，叶背面呢，你看有这个小这个绒毛毛。那叶的它的正面的话没有这个毛毛。你看，在这个把它呢做成这个药了，这把它呢切成片，我们用的时候把它秘制一下。你看枇杷叶呢，就是枇杷的这个植物很怪，它长到如果说长在陕西啊，在秦岭以南，人家结的那个果实呢就比较大。你像我们到了这个春季的时候，春夏之际的时候就吃到那个枇杷果实。在现在呢，有一些地区，像我们西安地区呢，有一些种的。由于西安的地区呢，气候呢相对来说呢要比较冷，你看即便结这个果实了，结着果实呢也长得比较小，就是果肉少，核呢大，用它的核比较大。那么这个药物的作用啊，用它的这个作用呢是清肺止咳，所以我们说呢，像前面讲过的马兜铃，它可以起到清肺下气。如果说呢，你想用马兜铃，我们也可以用枇杷叶，在这方面把马兜铃的那个作用呢，就把它这个替代了。所以说，它是一个很好的润肺止咳。那么，由于它呢又可以枇杷叶呀，在我们这些讲到这些化痰止咳药里边，在这个止咳药里边，就是枇杷叶这个药，它可以归胃经。所以，枇杷叶呢归胃经呢，它有很好的和胃降逆止呕，也就是咱们后面讲，如果说胃热呕吐。胃热导致的恶心啊、呕吐呀、这个碎腻啊，就是打嗝呀、烦热口渴，这是可以选的枇杷叶。所以说呢，它在清肺止咳方面呢，可以来替代马兜铃。这马兜铃呢，原来过去我们没有发现它马兜铃酸的时候，马兜铃临床用它治疗肺热咳嗽用的比较多。如果说呢，现在大家呢觉得它呢不想用马兜铃了，那我们可以用这个枇杷叶，可以用枇杷叶来进行治疗，那么来治疗一些肺热咳嗽。那我讲到这儿呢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你像我们前面讲过的紫菀、冬花呀，紫菀呀、冬花呀是治疗肺寒和肺燥的，杏仁呢和这个苏子呢是治疗各种咳嗽的。你像讲到的百部，现在讲到马兜铃啊和枇杷叶呢，它们都是很好的清肺止咳。所以说咳嗽里边，大家一定要辨清楚这个咳。所以我想在这说咳里边呢，有辛咳，有久咳，有寒咳，有热咳，就是咳嗽里边有这些。你像我们谈到的，无论辛久、寒热都能够治的，实际上是这些都能够治的是哪一些药物呢？比如我们前面谈到的，像杏仁、苏子、百部、紫菀、款冬花。如果说在这里单独的强调治疗肺热的话呢，应该有马兜铃、
枇杷叶。再比如说，我们后面还有2个药，桑白皮和葶离子，就是对于心久寒热呀都能够治的，像杏仁呀、苏子呀、柏部呀，像紫菀呀、冬花呀。但是紫菀、冬花呢，这2个药呢，比较偏于是治疗啥呢？治疗心久寒症的，和寒症或者说燥的。如果偏于治疗热症的，应该是马兜铃呀、枇杷叶。那么没有马兜铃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找枇杷叶来替代它。这是跟大家说，这个药要前后的相互的进行对比，在缺某一个药的情况下，或者说某一个药没有的情况下，或者发现它有不良的反应的时候，我们会能够找到它的这些替代药来的。这是我们说到的枇杷叶了。所以枇杷叶呢和马兜铃的不同点呢，马兜铃可以倾泻大肠之热，但是枇杷叶呢可以有很好的清胃和胃止呕的作用，所以说它可以治疗胃热。它归的是肺胃经，是治疗肺热的咳嗽、胃热的呕吐，大家把这一点记住就行了。那么我想跟大家说的话呢，你像枇杷叶，那如果说我们在临床碰到这些咳嗽，大家来看一下，假如说呢，像一般的我们出现了这个咳嗽的话呢，那你就可以选谁呢？像比如说选用枇杷叶嘛，你买一点枇杷叶回去。像一些肺热的咳嗽，你买一点枇杷叶10克，当然加上杏仁儿，你加上这个杏仁儿，10克，哎，效果也不错呀。加上杏仁呀，它有热症的话，那有痰我们就加上祛痰药；没有痰的话，你可以再加上柏部。你看治疗这一些咳嗽效果比较好的。这等于是寒热，应该说寒热现象，寒和热的现象不是很明显的话，你用枇杷叶和杏仁配的，这是我们要说到了这个枇杷叶了。我想在这里跟大家呢再进行一些总结，比如说，我想写一下有很好的清热和胃止呕的药。你像我们讲的清胃止呕的，像治疗胃热呕吐的，前面讲到的黄连。那如果说呢没有黄连，我们可以找谁呢？可以找前面还有一个药叫竹茹，也可以找到谁呢？可以找到枇杷叶。所以说大家有时候在学习过程中，注意把这药呢进行同类的，就在某一个功效上相同的药，把它进行一些总结。总结以后呢，如果说药你觉得呢？这药呢可以互相的来替代的。说这人既有咳嗽，假如说又有胃热呕吐，那你不是选枇杷叶最好了。如果说纯粹的像一些胃热呕吐的话，那你选黄连的和竹茹，是这么一个意思。这是我们谈到的这个枇杷叶这个药。这个药呢是一个2级药，但是后面呢，我要想跟大家说呢，这个药呢有很好的这个止咳的作用。相对来说的话，枇杷叶祛痰作用不是很强。它没有人家那个谁呀，这个紫菀呀、冬花呀这些药祛痰作用强，它主要是在于清肺止咳的作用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呢，这个桑白皮，桑树的，就是我们用的那个桑叶，大家还能记住吗？桑叶呀、桑枝呀、桑白皮呀，是用的它的这个啥呢？树皮，把外边的一层皮呢给它去掉，那么颜色是白的，中间是白的，所以说把它叫了个桑白皮。主要的是用树皮，也有说用到根皮，用根皮不值得，因为为啥说不值得呢？你把这个根还得挖出来，你肯定把这个树要砍掉，树砍掉以后再用它的根皮，所以说它的树皮呢就够要用了。我们注意一下来看一下它的性味呢是一个甘寒的。前面谈到的这个枇杷叶的这个药物的性味呢是一个苦为寒的，你像它有点苦味，但是桑白皮呢这个药是甘寒，所以说临床上桑白皮要用的相对来说呢要用的要多一点，因为甘寒的药物甜甜的、凉凉的，清热呢不伤胃的。用它呢是甘寒归经，只归的是肺经，就是桑白皮啊只归肺经，它不像我们讲到的这个枇杷叶呢还可以归胃经，它只归肺经呢，你看归肺经是泻肺平喘。所以说像我要在这里跟大家总结一下，
你看我们讲到的这些药呢，它是润，应该说是温润、温肺和润肺，对吧？你像讲到的枇杷叶和马兜铃呢，枇杷叶和马兜铃呢是在于清肺。你注意一下这里边，你看这是温肺的、润肺的、清肺的。所以说我们来看一下桑白皮的作用呢，是在于泻肺，词儿不一样嘛。这个泻肺呢，一般来说是泻啥呢？实则泻之，是治疗肺实症。你像清肺是治疗啥呢？肺热症。温肺和这个润肺的话，是治疗肺寒和肺燥症。所以说，希望大家我们在这儿讲学习中药学的时候，大家下面学你要研究这个药，你说归肺经它主要啥作用？那么这个药呢是个泻肺，它不止咳，你发现没？它泻肺是治啥呢？治喘。注意这些什么止咳呀、平喘呀、化痰呀等等的，它们的这些作用的一些区别。它泻肺呢是治喘，所以说治疗肺热的喘咳。你看，不是写了一个咳喘，我们大家来注意看。你看讲到的枇杷叶是清肺止咳，是用于肺热的咳嗽。后面讲有气逆喘息，是以咳嗽为主。我们在这里再来看一下这个桑白皮。桑白皮是肺热的喘咳，偏正词是治疗啥呢？肺热的喘而导致啥呢？咳为主者，选用桑白皮，它是在于泻肺平喘。所以泻肺平喘的话呢，用桑白皮啊，以起到泻肺平喘来治疗肺热的喘咳。桑白皮在治疗肺热的喘咳，相当于现代医学常说的啥病呢？比如说像肺炎，尤其是治疗小孩儿。这小孩啊，感冒、发烧、气喘、发烧者，用桑白皮是最好的。因为桑白皮呢，它能够起到泻肺、清肺热。这个药用的是它的树皮，它不像黄芩啊、黄连啊那些药过于苦寒，又是个甘寒药，清热又不伤人。所以说这时候呢，尤其是小孩，叫我这注明一下，小儿善用，就是用的比较多一点。那么这时候组成了一个著名的方子，叫做泻白散。刚才我说，那么用桑白皮呢，像治疗一些小孩肺热导致的一些咳嗽气喘用的比较多，而且还有个方子，这个方子呢叫泻白散。所以我跟大家写一下这个泻白散的组成是哪几个药。泻白散的组成呢是用的桑白皮，配上我们前面讲清退虚热药的地骨皮，再加上粳米和炙甘草，这几个药所组成的方子叫泻白散。所以多治疗啥呢？就是治疗小孩肺热的喘咳，这是小孩感冒发烧引起来的咳嗽气喘者，那么多选用的桑白皮。那同学说，那真的我们碰见那个小孩感冒咳嗽气喘了，同学就说量呢，你就把这个方子记住。小孩的量，如果说12岁以上是成人量，如果说呢是小孩呢是5到6岁是成人量的啥呢？这个一半。那么如果说在5岁以下是成人量的1/4，那5岁到12岁的话是成人量的是啥呢？2/3用量。5岁左右的话是成人量的1/2，你这样子来使用那就行了。所以说根据这个小孩的年龄，当然我们说还要根据有一些小孩长得发育比较好，像长得比较高大，那如果说长一个大人的个子，你可能还要用成大人的量。如果说小孩长得比较瘦小的话，你用量较轻一点。但是这个方子特别好，
特别好，真的是特别。另外呢，我们在临床往往用这个方子来合并谁呢？合并麻杏甘石汤。它合并麻杏甘石汤，就是配上麻杏甘石汤。那么成人的量的话，麻黄用量轻，就石膏用量呢要大一点，石膏用量20克到30克。那有人会担心，老师你这石膏用量大，不会出现，一般来说不会出现一些这个副反应。不过这个药就是有点凉罢了。你加上麻黄我们说一般来说用到成人量的话，成人用6克，那么杏仁的话用到10克，甘草的话用6克就行了。你把这2个方子用起来，如果我给大家说的，你在临床上真的碰见了小孩感冒、发烧、气喘、高烧，你就把这2个方子合在用在一起，尤其是桑白皮。所以桑白皮呢，我们在这说的，它是偏于泻肺。我要想在这说，泻肺就是治疗啥呢？肺热。它能够平喘，那就是治疗喘症。把这个字面意思呢，大家也能理解，也就是你会掌握选用了这个桑白皮这个药，这是掌握了它的这个特点。所以说桑白皮呢，可以起到清泻肺中的伏火，又能够干啥呢？清泻肺中的水气，就是既能够清泻肺中的伏火，又能够起到泻肺中的水气。泻肺中水气，大家说泻肺中水气，也就是说利水消肿。所以我在这说，它既能够清泻，应该说清泻肺中的伏火，又可以泻肺中的肺中的水气，就是我们这个功效，可以起到呢利水消肿，起到呢这个利水消肿的作用。这是讲到了这个桑白皮。咱们这个中药学呢也快这个讲到了后面。你像我想在这跟大家总结一下，能够清肺热的，能够起到清泻肺热的，或者说清肺热的药，我们大家一定要会总结一下。临床上常用的药物有谁呢？有黄芩，比如说有前面讲过的，像鱼腥草、石膏、知母。像比较用的比较多的桑白皮、地骨皮、葶离子，你像我们说谈到的这一些清泻肺热的药，我们适当的可以选这些药，也可以还有可以说有金银花、连翘，这是善于清泻肺热的药。这是桑白皮，它有清泻肺热。那么和它有类同的有黄芩啊，你像有鱼腥草呀，你像石膏呀、知母呀、金银花、连翘呀、地骨皮啊等等，这样也都有的。那也就是说，我们选用一味的桑白皮之后，你可能还要进行一些这个加减，来加减变化使用了，来进行一些加减的。刚才我们说它可以泻水，刚才说到这儿，它能够泻肺中的这个水气，所以说有时候用桑白皮啊，像治疗一些渗出性胸膜炎，你像一些引停胁下、水饮停肺导致的喘息的病症，我们可以选用到桑白皮这个药。此外呢，用它又有利水消肿的作用。用它利水消肿呢，主要是以起到肃降肺气，它能够降肺，因为可以起到清泻肺热，所以说治疗一些水肿、胀满、小便不利。如果说像一些水肿啊、小便不利啊，桑白皮。所以桑白皮呢又组成了一个著名的方子叫五皮饮。五皮饮里边呢有生姜皮，你像有茯苓皮、这个桑白皮，还有陈皮和大附皮这些药所组成的，主要的是用它来治疗这个水肿的。
就是治疗水肿呀等等。这是我们说到了桑白皮。当然学的桑白皮呢，大家不要把它一个孤立的就看这个桑白皮，大家要想起来它的叶子叫啥呢？桑叶。它的嫩枝啊叫桑枝，它的树皮呢叫桑白皮，后面还有一个它的果实呢叫桑葚。但是入药部位的不同，作用不一样。桑叶的作用是在于疏风清热、清肝明目、凉血止血；桑枝的作用是在于祛风通络、利水降压的作用。桑白皮的作用是在于清泻肺热，就是可以起到泻肺平喘、利水消肿。而用它的桑葚的作用，可以起到滋阴养血、生津止渴的作用，就是部位不一样，作用是不一样的。所以我们通过学习中药学，你一定要认清楚它的入药的部位是什么，所以说它的作用是不一样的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再来讲一个和桑白皮号称为姊妹药的一个药，叫葶离子。我们来看一下葶离子了。你看葶离子呀，从远处看的话呢，我们说一看这个药相当于啥呢？葶离子这个药就是用的一个种子，好像似乎呢，叫我感觉到这个拍的那视频上的哈，这个屏幕上看的有点大，实际上是用的很小很小的一个种子。它这个种子呀，就小到啥程度呢？小到实际上跟咱们芝麻的就黑芝麻的那个形状的大小呢差不多，但是这个药还是一个华丽的一个药的。葶离子的作用，大家来看一下呢，它是一个辛苦大寒的药，它的寒性要比桑白皮作用要强。桑白皮是一个干寒，它是一个大寒的药。桑白皮是干寒，这是一个啥呢？辛苦大寒。在归经上呢，它归的是肺经的同时，又可以归到膀胱经去了。它还多了一条经，可以起到归这个膀胱经。那归膀胱经呢，肯定它的利水作用就强。它也是在于泻肺平喘、行水消肿。那么刚才我们讲到的这个桑白皮呢，是利水消肿，而这个药呢，又谈到的是在于行水消肿。实际上呢，这个药呢，它的行水的作用要比就是利水的作用呢，要比桑白皮的作用呢还要强。比桑白皮的作用还要强。那么作用上，它是在于泻肺平喘。大家看字面意思是一样，但是治疗的病症上有点差别。桑白皮是治疗肺热的喘咳，而它是治疗痰涎壅肺导致的喘咳痰多。那么这里边实际上意味着它还有一个作用，什么作用呢？有祛痰的作用。就是说葶离子呢，它可以泻肺中的伏火，或者说泻肺中的伏火的同时，又能够起到祛痰。但是桑白皮没有它，所以说两个药应该这样子说：桑白皮两个药都可以起到泻肺平喘。但是桑白皮呢，偏于泻的是啥呢？偏于泻的是，它偏于泻肺中的水饮及痰火。葶离子啊，它偏于泻肺中的水气及痰火。我们看桑白皮，桑白皮它是偏于泻肺中的伏火以及水气。你看这两个药都有泻水气的作用，也就是说能泻肺实。那么这次泻的是痰火，这个是泻的啥呢？伏火，又不一样了。所以说又有不一样，都起到泻肺平喘的作用。所以用葶离子呢，由于它偏于泻肺中的水气，所以说治疗渗出性胸膜炎，我们现在常说到的痰涎壅肺、痰多咳喘咳者，葶离子要比桑白皮作用要强。所以这里边组成了一个著名的方子，叫葶离大枣泻肺汤。就有一个著名的方子，就是我们现在常说到的，像这个常说到的，有一个著名的方子叫葶离大枣
泻肺汤。葶梨大枣泻肺汤像治疗渗出性胸膜炎，那你就把葶梨子和大枣在一块煮，你放上10个大枣，你用上这个葶梨子呢，你用上10克在一块煮，治疗一些轻度的，像一些渗出性胸膜炎，你像一些胸腔，也就是说胸腔有渗出者，那当然是主要的做一些辅助疗法了。也可以，你看也有行水消肿的作用，它俩都有泻肺平喘和利水消肿。那么相对来说的话呢，葶梨子的泻水的作用，也就是说它的泻水的作用要强，治疗胸水或者说水肿、小便不利者。就是这个药，像我们有时候在临床现在用这个葶梨子来治疗一些这个心衰的病人，像心衰导致的水肿，像一些渗出性胸膜炎的导致的一些胸腔的一些积水，或者是也可以治疗一些肝硬化导致的一些腹水。肝硬化所导致腹水，葶梨子呢用的都是比较多的。但临床用的比较多的呢，我再跟大家说强调一下，请你们记一下，葶梨子这用10个，这用10个，这用10克来治疗一些渗出性的。来治疗一些渗出性的胸膜炎，大家有时候说希望我出一些这个经验方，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经验方了，这是很好的。如果说出现一些水肿呀，不管是我现在说，不管是胸水呀、腹水呀，或者说有一些心衰的病人，我们都用上葶梨子了。现在临床上有一个叫做脐停，脐是用黄芪，就是我刚才说，如果说碰见心衰的病人，要出现的水肿，看有人用黄芪和葶梨子杯来治疗一些水肿。那么黄芪用量要大一点，大家要说治疗的黄芪用量大，葶梨子呢用在10克，这用在10克就行了，可以用它来治疗一些水肿的。就是我们谈到的葶梨子和桑白皮。葶梨子呢是1级药，桑白皮呢是个2级药。桑白皮呢治疗肺热的咳嗽气喘，我们在用的多一点。所以葶梨子呢是泻水的作用要强一点。我们在临床治疗一些水肿啊，像这一些胸腹积水啊、小便不利啊，在这一方面相对来说要用的多一点，就有个偏重点了。这只有我们说上了临床了，你做了这个临床大夫了，那么有这么一个经验和体会了。我把我的经验体会呢也告诉了大家。你们可以在临床上可以进行一些重复的一些实验。这是我们谈到了这个可以起到止咳平喘的一些药了，当中的一些泻肺的一些药。下面呢，我们来看一下白果。白果呢又叫着它的别名啊，大家看一下，白果的别名又叫着银杏，这个又叫着银杏了。作用上呢，它是练肺。你看，我们这看现在就是讲的差不多了。你像紫菀呀、冬花呀，这些是干啥呢？温肺润肺。那么讲到的桑白皮呀，你像这些药呢是桑白皮呀和葶梨子呢是在于泻肺，枇杷叶呢和马兜铃呢是在于清肺。那么讲到白果呢是练肺，练呢就是它有一定的收敛的这个作用，所以大家来看它的性味，它是一个甘苦涩，涩它是一个啥呢？有收敛的作用，涩就是有收敛作用，所以说谈到的是练肺。练肺呢治疗咳嗽效果比较好，而且呢是定喘，注意一下用词儿，是定喘的药。你像我们讲到的杏仁是止咳平喘，但是这个药呢也是有毒的。请大家注意，实际上的杏仁的毒和银杏的毒是一样的。银杏里边呢也含有这个杏仁苷，也就是也含有杏仁苷，它在水解酶的作用下可以产生氰化物。所以说在止咳平喘药里边呢，讲到有毒的药呢有2个，一个是杏仁，一个是这个白果了，也叫做银杏。但是呢，杏仁呢是止咳平喘，它是练肺定喘，也就是说它的治喘的作用效果比较好。治喘的作用，现在你看有些人吃菜的话，还有一个叫着菜叫着西芹草白果
啊，白果呢也可以炒一些做一些食品菜了，它有炼肺的作用。你看颜色是白白的，注意一下，大家看这是外壳，外壳这里边你看这是外壳，里边有一层薄薄的一层啥呢？有一层棕色的一种很薄的一层皮，下面我们是用它的这个种仁。这个药啊，在10几年前呀，还算属于一个比较贵重的一个药。这几年呀，大量的种植这个银杏，像在有一些地区啊，大量的种，现在这便宜的都没人，现在有人把这个树都要砍掉了，因为种植的太多。但它的作用特别好的，用它的这个作用呢，现在开发了一个叫做银杏叶片，就用银杏叶子的。把它加工提取，银杏叶子加工提取以后，那么发现里边有黄酮，黄酮呢，它有一个作用呢，它能够扩张血管，所以说治疗心，尤其是治疗脑缺血，治疗脑缺血，你像比如说这个腔梗或者是脑梗，等等这些疾病的话，用的银杏叶片用的多一点。你像大家如果你想验证我这个话呢，你可以到药店去，你问他们这有没有银杏叶片，然后买到了银杏叶片以后，你看一看银杏叶片的它的说明。所以说治疗一些心脑血管疾病呢，现在这个药都用的多一点。也有人呢，像我在临床上治疗这个耳鸣，你像一些腔梗的病人，耳鸣啊、腔梗的病人效果很好，它能扩张血管。我们来看一下中医讲到的传统的作用是在于练肺定喘，所以说治疗喘咳气逆而痰多的，就是喘咳气逆啊痰多的情况下，可以选用到它，因为它能够干啥呢？收涩，应该说练肺定喘有收涩的作用来治疗喘咳气逆痰多。另外呢，再说去其它的收涩和止带的作用，那治疗啥呢？带下，尤其说治疗女子带下。据说有一些地区人说，在吃银杏的时候，老是推荐呀，这女同志吃的多，吃的多了好，对女性好。实际上，它是对女性里边的带下，是治疗一些这个不管是哪一种带下，像是脾虚带下，还是肾虚带下，还是湿热带下，只要是带下量多，它有收涩的作用，所以说起到收涩止带，治疗带下和白浊。注意一下，我这用词是无论是脾虚的、肾虚的还是湿热型的，只要有带下量多而白浊的情况下，我们收拾它，选用白果。另外，白果呢，刚才说离不开它的涩性，涩和它的收涩之作用有关。收涩的时候还可以治疗遗尿，或者说治疗一些尿频的病症，就是白果呀，可以治疗遗尿和尿频。实际上，大家可能会认为呢，呀，这个药是不是有补益的作用？实际上呢，银杏的这个药物也叫白果了，它没有补益的作用，主要的它有很好的收涩的作用。像有一次呢，我在日常生活中碰见一个人呢，老是咳嗽，说每年到了冬天呀就咳，每年到了冬天就咳，还吃了很多的药都没有办法解决。后来呢，刚好我就给他推荐，我说你每天吃上5到6个的银杏，你吃啊，把他多年的咳嗽呢就给治好了。实际上我们在这里边呢治疗咳嗽，因为银杏有很好的练肺的作用，它有一定的练肺呢而达到这个止咳平喘的作用，效果是相当好的一个药了。但是呢，这个药是个2剂药。为啥是个2剂药呢？它一个收敛，二一个呢，这个药它和杏仁呢有相类同点呢，它有这个毒，它有小毒。那有人说，为啥说杏仁有常用呢？但是杏仁呢，我们在前面讲到炮制方法里边呢，要把它的那个皮呢也去掉。杏仁呢，它的止咳作用呢是比较好的，它通过配伍以后呢，风寒呀、风热呀这些咳嗽它都能够治。另外，它能够宣肺，它可以降肺而达到止咳平喘。这个药是在于啥呢？练肺达到止咳平喘，但是它跟其他的止咳平喘药的不同点呢，它有一个收涩之性。所以说，收涩应该说有收涩之性，有收涩止带和顺尿的作用，治疗带下和遗精啊、遗尿啊等等这些病症。如果我们说呢有遗精遗尿的话呢，那你弄上5、6个白果也是得让他吃一吃。像治疗女子带下的话，如果说湿热带下，我们白果就要配黄柏，或者说配上苦参。如果说是虚症的带下的话，白果就要配山药等等这些来进行治疗。总而言之呀，这个药物治疗带下的作用还是不错的。
现代的药理研究我已经给大家讲，它这里边含有黄酮。这是我们把这个银杏的这个药物就讲完了，也叫做白果。至于后面的矮地茶呢，在有一些地区呢不太用的，这是个地方性用药。洋金花呢是一个毒品，有一个有毒的药，在临床上用药的时候呢，很少人在使用洋金花。但是我要说一下呢，洋金花呢又叫做曼陀罗，但是临床上啊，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发生中毒事件比较多。中毒事件的主要的原因呢，就是人们好奇玩的时候，哎呀，看见那个花，哎呀又好看，也有人呢把那花呢吃了，发生这个中毒事件。咱们中药学里边呢，现在人很少使用这个洋金花这个药了。关于止咳平喘药，到此就结束了。岐黄学社中医文化传承先行者。